因会再去真感谢上帝，引带李崇爱牧师，就是咱前第5年的牧师，伊到伫咧咱的中间，到要甲咱遮来敬拜来礼。今仔日再去所要讲到的题目是听中间建立基督的教会，听中间建立基督的教会。 所以学者平安。真实的我捌伫社会，咱若个看旧就知影，敢若短2年的中间。不过我伫遮的时是较细境，人较少。我伫遮的时大概差不多50几人到100人左右。 若讲有100人，应该毋是，但是100公人，安尼都无真好。今仔日我一个看新报，咱遮敢若大5礼拜就260几人，搁华府到300外人。安尼上帝的恩典伫咱中间，所以我徛起来，安尼看落去，看咱大家差不多3分之2，我拢有捌啦。愿上帝祝福咱的教会。 特别我看迄个姊妹，包括迄生活队几个啊，迄阵是我伫遮是要国小，还是国中的囡仔，今仔日已经大汉啦。我上帝祝福啦，好，咱1点3个暗下来祈祷。望我的主，我感谢你，比美罗国伫遮为你做工的时，迄个是35人以前。 还有细境的教会，今仔日已经中信到300外人在组织的教会，愿主你予伊搁较发展，然后变500人、1000人，伫你彰化的这个上重要新公路的边，永福教会会当成做一间为你做工搁较发展，为你拍拼，来互。 普天的真多信主耶稣基督的人，但阮今早起要伫你面前用三听，三个来建立耶稣基督教会伫这个所在。愿主你教阮三个大，你的圣神带领我们恳求被肯定，奉靠主耶稣基督来求。阿门。今仔日。 咱的小师多谢，安尼邀请讲叫我来遮陪你。我有这个机会，实在教个感觉荣幸。不过咱知影，伫咱的教会有一个叫做土兵队长咯。我伫遮牧会时，迄阵伊要小弟去，定来咧讲一句话，讲这个人已经徛得无法去啦。这个就下去，倒来就困袂去。我已经下伫这个条件80多岁的老婆啦，结果嘛讲过去，因讲袂去。所以我恐惊小师你叫我来遮陪着，陪着，恐惊毋好变陪座啦。若变陪座，请你原谅。当然，今早起对以有所书4章11、19、16节。 来用这地方讲用三听来建立耶稣基督的教会，用三听来建立耶稣基督的教会，用这个地方来得到三个免费。我会记得牧会40-50年中间，有人讲过，讲伫基督的教会上帝甲我讲迄个听心的道理，伫耶稣基督的教会。 伫基督教会，上帝甲我讲听心的道理。不过，上帝无听心的所在，就是伫耶稣基督的教会。这句话毋知有影无影。我伫10几年前，因为70岁，我就来退休。对大一点教会退休了后，我就受聘去台办日本的台办中华教会牧会。 伫迄间教会真出名，迄间教会咱真久，历史真久啦。迄间教会拢是台湾人为台湾后来去日本读册，全
自在伫遐变成做日本国籍，啊，伫遐咧建立的台湾人教育。啊，迄内面有一个台湾人，伫遐考医学院，诚做药剂师，也伫遐来开药。咱知影伫日本一时，既然台湾人去日本即落去旅游，上底到尾是啥物药啊？所以伊开药了，伫遐大趁钱。啊，即摆台湾人去无咧买药啊，拢买衫啦，买迄个俗咧高贵的物。啊，即摆咧买药啊，拢啥物人拢大陆啊，啊，所以趁一片。啊，即个人啊，伫遐安尼开药店，想煞伫伊门口，甲一只烟膏。啊，看到人来讲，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，我早。啊，若看人伫要出去，马上伊甲写，请过来吼。啊，佫甲就讲，耶稣嘛有信仰小，你就来信来所行。咱知烟膏啦吼，烟膏会讲话。啊，即个人台湾人真有修，佫是真好的基督徒。伫台湾就已经对做囡仔3代基督徒，啊，伫教会大汉，所以就一直甲教这些烟膏，啊，想说甲教讲金句。看到人就讲 “Hello”， 我大概你爱写嘛少，意思是讲 “Hello”， 彼此相听。毋通干那手教日本话，想说甲教台湾话的翻译。啊，逐日伫遐人啊话 ，Hello， 我大概你爱写嘛少，意思是讲啦，逐个咱着咧相听嘿。有其实台湾的朋友拄去遐旅游佚佗，啊，咱去伫遐店，伫遐坐，伫遐买物，啊，看即些烟膏会讲话趣味，啊，所以好算感觉，我想着讲，看你到尾要哪个人，你都袂讲。迄个烟膏咱目睭安尼，根本毋知影伊咧要讲啥物，伊小人煞甲教7、8遍，迄只烟膏煞学伊的口气讲，你都学袂讲。假日拄拄啊，阮共一间教会，一个拄拄来对台湾来日本留学，一个大学生查某囡仔，啊去到伊的店。看到遐烟膏会讲话 ，Hello， 我太爱笑，爱嘛笑安尼，伊就感觉趣味。伊甲应讲的是，伊甲对嘴甲迄只烟膏讲 I love you。迄只烟膏甲应讲，你都学袂讲。我伫遐咧牧会时，真趣味的代志真多。啊，后来即个叫做药仔店的老板。即个兄弟甲讲即个故事，伊讲我对细汉伫教会大汉，啊，我有一个姊妹朋友，那幼稚园到出世学，到中学，到大学，拢甲我共款啊。到后来大学毕业了后，我转来日本读册，转住来日本，伫台北来咧开药仔店。啊，即个朋友转去美国，转变医学博士，啊，转踮伫美国，啊，伫美国娶某囝。啊，来偏偏甲台湾人来结婚，生一个囝，啊，拢返倒去台湾。啊，有一遍为美国想要带即个已经10岁的后生，特别倒去我阿公看。啊，特别去台湾的时，想我来日本来找我。啊，即个朋友甲伊因为细汉就大家做伙的好朋友嘛。啊，为幼稚园到中学到小学、中学到大学，啊，后来到留学为止，大概才10几年拢毋捌相见。啊，即个朋友是有在通批啦，有在通马路啦，但是毋捌搁再相见的朋友，即马带某囝。啊，你要倒去台湾上山来，我来到日本看的是，好久就无看到啊，大家好朋友，啊，踮咧中口啊，嚷咧啊，伫咧大脚仔边啊，大家全踮中口，一个趣味的，讲啊，煞袂记咧讲一个囡仔出差，一个10岁囡仔煞得无聊，啊，即个囡仔安尼伫咧看来哟，骨质硬骨啦。Hello， 我大概爱写嘛少，意思是讲，啊，即个囡仔也听台湾话哩，啊，意思是讲，咱着互相来相听，哇，伊趣味，即个囡仔看咧即个烟膏趣味，手人剩咧鸟人啊，得要甲你只烟膏，
迄只伊佫惊死着就跳起来，等小人来跳起来了，抱打，做用迄个伊鸟喙脣啊，挥个手啊，打一个足疼，即个囡仔哎一声足大声，即个大人拢学去看，即只鸟哪飞？ Hello， 我在你爱写不上，意思是讲咱在咧互相相听啦，哦，这样足生气。你喙毒人，啥物咧相听？哦，迄个大人在那笑咧，才来将这故事讲互我听。迄个时我嘛真笑啦。有影，这鸟啊，用喙毒人，互伊手流皮咧疼。啊，才讲 Hello， 我在你爱写不上。 意思是讲，大家互相啊相听。我听到这个故事时，我还咧想着，今仔日咱来台湾基督教教会时，伫咱偌济基督徒，我为日本倒来了后，来看见偌济教会，毋知有甲这因果共款啊无？只有用喙咧讲，咱着来相听。其实日常生活甲主内兄弟姊妹咧相拼。 伫喙咧讲圣经感动人的话，有时伫你的言语咧托人，咧伤害主内兄弟姊妹，甲咱的伫教会听到的道理咧行相反的行为，毋知有安尼啊无？咱着做主耶稣大学生，咱着要用真正、用三听伫教会三甲来三帮站。 才会当来起做真正的耶稣基督的教会，教是。所以我第一先特别请问，什么是耶稣基督的教会？什么才叫做耶稣基督的教会？请咱搁一遍来倒转圣经伫有所书第4章，伫今日这个圣经在教示咱关于信徒甲信徒有关。 要怎样来互相三角伫主耶稣基督的名的下面来合一，来好好相帮助，才来起做耶稣基督的教会教士来建立这个中间。普通咱若听到讲要起做耶稣基督的教会，随时就联想到咱要起做美丽东方的礼拜堂感谢。我会记得我伫30几年前，我伫遮是迄阵是4楼的。 敢就搁较下，迄阵遮这边有一个空调，有一个护广告，啊，遮搁有边仔别人个。迄阵写到囡仔，也是差不多50个、100个。不过迄阵的教会，大家互相足相听。不过后来今仔日变正东方美丽的礼拜堂，咱的教会使值得人荣耀，人讲通值得做骄傲。 不过我即摆咧讲耶稣基督教会，咱毋通误解。咱嘛想讲起做教会，就是看见这个有看见建筑物的礼拜堂叫做教会。搁较要紧的，咱着来起做伫以弗所书4章12节，伫遐咧讲一句话，咱着来起做耶稣基督的身躯，才是耶稣基督教会。迄个无看见、无形的。 无看见的耶稣基督的身躯，才是比有形的教会礼拜堂搁较要紧。过去我伫牧会中间行过几间教会，我第一间是伫关庙，迄阵27个，教会离开差不多90个。即马我一转去，即马300几个在礼拜。后来第二间就是咱的教会，差不多100个、50个、50几个。 今仔日已经300几个在礼拜，后来我去台北中山教会，为日本搁倒转来了后，搁去大一间教会，这两间教会拢是300-400个在礼拜，而且中山教会、大一间教会拢比古迹教会，我牧雷教会拢比古迹。我捌伫东家咧牧会，差不多即马500个人伫遐咧住。 我去的是差不多300几、400几。当然，伫迄款的大教会我无会过，但是咱来想看卖，迄款的教会是足大间的，人看来讲足寒酸的。但是确实这大礼拜堂，今仔日老人伫遐足幸福，但是
若无人来伫遐咧做礼拜，安尼这教会只有照这骹脚做礼拜，就有啥物话？听到讲第一次世界大战了后，伫欧洲有几若间，迄个通坐咧几千人的教会所在，已经无人咧做礼拜，所以袂互人叫做啤酒屋。上帝的教会伫遐咧互人啉烧酒的所在。有个人，迄教会2000几个、30几个伫礼拜日，一个久无人咧去咧礼拜，煞真做一个，敢若像互人咧入去收门票参观的过程。对安尼，互人知影，教会甲礼拜堂是两项无共的名称啦。伫耶稣基督的教会咧聚会啦。就是咧指遐同心信主耶稣基督的人咧聚会，迄个聚会时，才叫做教会。耶稣基督的教会伫遐，就是耶稣基督的身躯伫遐来咧互相合作，互相相甲帮衬，伫遐才叫做耶稣基督教会建立伫迄个所在。换句话来讲，伫遐咧聚会人的每一个人。若同心做伙，咱才称呼伊叫做耶稣基督的身躯，才叫做耶稣基督的教会。礼拜堂普通是要互这信耶稣的人咧聚会所在，所以通敬拜上帝迄个教会礼拜堂，历史过中间，咱嘛通叫做耶稣基督的教会。但是迄个是惯常咧叫人尔，若是伫迄间礼拜堂。咧聚会做即个人，若我实在内在的信仰，就要食做只有外表有名无实的教会，安尼叫做无外名的教会啦。现在来开即落做启示录圣经的上后尾本，启示录第3章第1节，伫遐耶稣基督写给互即间教会，迄内面有一句讲耶稣基督写给互撒狄的教会。伫遐有写一句，你讲照你的名是我的，其实你才做死的教会。撒狄的教会耶稣基督为什么甲名做死的教会？因为迄个撒狄即个希腊文叫做活跳跳、真活泼，应该是我的教会，应该是活跳跳、真活泼的教会。但是耶稣基督，伊讲你今仔已经无人伫遐咧真实礼拜，所以叫做死的教会去啦。其实有影伫历史的顶面，过去有偌侪有名的大礼拜堂，已经真侪拄着我讲，袂无人咧做啤酒屋。伫欧洲有的教会咧，互人排队买票入门，通做古迹。这是在耶稣基督的教会悲哀史。那是安尼，咱要怎样来去做人来的教会啊？请咱倒转来圣经，有所书4章15节到16节安尼写。讲伫教会最头的就是基督。拄则我听这个黄长老在祈祷的时讲，你是我的头。对，伫教会最头的就是基督。也基督的身躯全体83结合的落，互相相接应，互基督的身躯哪着活，认真来去做啥？去做耶稣基督的教会，耶稣基督的身躯。安尼，咱对这段圣经来想起现在台湾教会的形态是。当我对日本做宣教师牧会有人倒转来。来看到今仔日台湾教会，我来读到今仔日个有所说4章15节，提醒咱一句话：伫教会的最头的就是基督。对这句话刺到我的心。伫教会的最头的就是基督。今仔有人咧想讲，当然基督的教会就爱有耶稣基督做头。大家嘛拢想讲，迄是当然的代志。不过事实上，今有影每间教会拢咧用教会，互耶稣基督做头啊无？
随上，咱通观察伫教会内面有偌侪人讲的客套声的最头，有的人伫教会内面靠钱的人在做头。咱来看《以弗所书4章12节》底下安尼讲。上帝所赏赐的有使徒、有先知、有传福音的，也有牧师，也有先知。这是今仔咱圣经题目的。上帝所赏赐伫教会的有使徒、有先知、有传福音的，也有牧师，也有先知。咱的教会有牧师、有副牧师，搁也有咧传道先知，诸影这。伫教会有各种人，有长老、有执事，有遮会真爱插代志的人。正侪人的中间，应用到什么人来做头？当然，大家嘛讲道耶稣基督做头，敢毋是？但是主耶稣已经对死过啊，上天去啦，你敢有看见？耶稣基督伫哪？要怎样无耶稣基督做头？我倒来今仔日个圣经以弗所书4章12节，伫即个月内面。我较爱现代中文的译本，毋是即本华文本，是讲伫咱的台语的圣经，有哪有迄个意思？但是较清楚描写出来，就是以所说的现代中文译本安尼写：上帝指定伫教会有使徒，有人做先知，有人做传福音的，有人做牧师，是有人做教师。这些人拢要训练所有的信徒来准备便便做上帝的工，通起做耶稣基督的教会，就是耶稣基督的圣躯啦。对啊，你看，伫教会内面有牧师，新的人嘛小牧师，你我拢共款做牧师，伫教会有当时做大声。教会内面也有传道先生，不过传道先生较乖。统领教会有长老，特别做第二长老的人，我捌听伊讲的时候，我今做第二长老，你都拢听我的。有偌侪人伫教会内面做长酒，讲的较大声，因为我有钱，你毋听我的话，我无甲你奉献。其实圣经安尼记载讲，耶稣基督找这人去教会，就是要互因来训练所有的信徒，大家三甲合力，同心来起做耶稣基督的教会。安尼两条，伫即中间无一个人通做头来发挥的，是伫主耶稣基督的体内面三甲来合作，三听三帮赞来起做耶稣基督的身躯。这是耶稣基督的教会，安尼对敢毋是？但是我想起现在教会，若想起到我做囡仔的时代，我已经82、83啦。我若想起讲我细汉了幼稚园了到在做囡仔的时，我万丹教会，迄个是差不多400-500人在做的教会。我的牧师叫做郭道辉牧师，是郭准的牧师阿姐。迄阵好遐牧师，我真尊敬。我迄阵。伫厝里，阮兜有较好过。阮兜有芋头啊，芋头你毋知知影无？今仔日20长老为兜用芋头载我来。古时人讲芋头啊，迄是大好嘢。我无要食芋头啊，今仔礼拜日拢到阮兜门口等啥物？等为迄个较北边的迄个长征来的牛车。遐做事人，对不对？做礼拜拢载牛车，载规家，即落，若较无的人去捡茶，若较有的人因兜的这车菜，有的人是饲猪，去卖猪的猪肉，有的人是做鱼丸载鱼来，拢去到教会。为阮兜遐过，阮就去捉个牛车，才爬去牛车，后面遐囡仔三合算去到教会。去到教会，迄阵阮兜是。有较好过，有请几百家的这落做产农。我出世伫万丹的这李仲基家庭，就是李端良因阿祖是我的叔公，所以阮有较好过的家庭。谈的囡仔哪算哪去到教会？迄阵教会吼，长老拢是迄善家人，拢是阮的产农。我。若要是讲我是头家囝咧，有当时会甲欺负这落做
遐较优秀的囡仔，哦，抾落到底遐抾落拢会来甲骂。应该讲我是头家囝，伊拢无咧看你是头家囝，骂咧巴咧，转去甲牧师讲，牧师就甲打阮老爸，阮老爸就叫我去罚跪。不过，迄个时代，伫教会内面正囡仔，无当作别人囡仔，是当作家己的、接咱的，所以伊若做歹，就甲教。不管你是头家囝、头家囝、好家人囝，伊嘛照教。这是咱的教会，伫咱的教会体制内面。但是即马毋是，我对这即落日本转来啊，伫台北，我经过看到一个囡仔，敢若足。即个囡仔足活泼的，那个活动儿，拄啊另外一个教会就是个骂啦，骂了到伊的老母，你甲伊顾，今仔日教会煞变三款的教会，毋是家己的人，是我要甲你告伊法律。有影啦，今仔日这台湾社会在进步，社会形态在进步。所以，咱的教会啊，的确在倒咧进步。今日台湾社会教会进步，不过教会敢若像迄个社会共款。古早的台湾社会已经失去台湾所有的人情味了。讲到台湾的人情味，我就想起第一世界大战了后，拄啊煞迄个时阵的台湾人。我出世伫屏东，拄则讲我万丹的。我阿公叫做李仲义，是即个万丹东部有的人，即个中啦、中路啦，阮家己奉献万丹教会献的，佮甲献三角地互迄教会去用。安尼的教会的人，伫迄款的家庭，我的老爸伫迄个李仲义丁昌的家族内面，在做校规，所以伊的下面在规拍的在这里面哦，伊甲既然校规是叫做主格吼，过工人真好，古早人。既然你帮忙我啥物，哦，你要搁讲话，你若有代志，我随时去甲你帮忙，毋免讲出嘴。伫台湾的人情味，这叫做互相啦。就安尼，我伫进行，就会通去到东京读中学。我去东京的第2年煞开始第二次世界大战，东京煞去互美国仔咧伏击，煞含台湾断转。迄个时我转互日本政府转调去做学徒兵，转伊到战后煞，日本人的身份煞忽然间说讲我就是中华民国的人，不得已我转对日本受刺激倒转来台湾。我倒来时拄啊28岁，咧签咧拍死人迄个时阵，拄啊咧拍死人，我拄啊倒来。倒来了，我才知影我的老爸已经死啊。过去的土地遐尼宽，逐个拢调去做兵，无人做，政府都要甲你抽税，照抽。阮兜破产，阮老爸为着安尼烦恼甲死。我的老母，迄个时阵过去是少奶奶，什么都不懂，我。10几个囡仔，翁一个死了，煞毋知要怎过我拄啊转来18岁，18岁我未大，160几，透早天袂光9个几，我拄甲阿伯，我的家己的亲人，做3角地，4、5点天袂光9个几，我著爱打牛的病去田里去做工，去犁田，我著爱学，我未晓嘛，著爱学。吼，看到隔壁人咧犁田，足简单，咱毋知要看啥个，咱遮捌啦吼。人咧犁田，古早即马是拢变迄落牛皮迄落机器啊，因为古早毋是，就爱牛出来去，结果呀，人咧犁田我轻松哩啦，迄落做牛犁体犁吼，好伫那压起来，咱台湾人真好臭汗水。台湾3皮筋了个顺，牛就拢走，就随时就规矩犁了，是啦，
我三代基督徒拢伫教会大汉，我台湾的三字经我念袂出来。看人伫遐吵吼，我毋敢吵，我上咧歹听就知影一句话白开咯，我有去直直说，说咧到就我牛那拢走，反正走伊个道顶去。我坐到迄个做水田的内面，等下好，看到安尼，附近的遐个做事人拢看来。遐附近的人看到迄落做，一个为日本转来的这个少爷来坐伫咧田中咧吼，全规个拢来甲斗咧，衫甲长，毋免半步就遐离了了。我真感谢。啊，免啦。互相啦，恁这个价值啊，恁爸对我太好了。原来我就知影，过去伫阮的附近遐人拢是阮的产品啦。啊，所以看到头家囝伫遐咧吼，因随时来甲帮忙，拢毋免出嘴。这就是古早台湾人的真情味啦。你若对我好，我有时的确报答你，拢毋免讲出嘴。这就是朋友间的情谊、承诺甲真重要的真情味。伫迄个背后，就是人甲人互相信任的情啦。但是最近我人感觉，现在台湾社会已经失去这个宝贵的人甲人的中间互相的相信任感，无去啊啦。为什么安尼我毋知？为什么今仔日人甲人的中间的互相信任感已经失去了真情味？我虽然毋知影，但是我知影一项。以前的台湾社会虽然伫蒋介石迄个戒严令的下面真专制，也互伊互你有一个共同的对立伫外面远个所在，造成一个万恶不赦的共会。啊，这个杀猪拔毛的口号，互大家共同的万分来定立真远的目标，互相摕收。伫咧台湾岛内，当下咧互相混乱，大家同心合意。但是现在慢叫政府上来了，亲中共的政策，迄个共同目标煞转变，变一个党内甲党外，后来政府甲国民党甲民进党的对敌，互相毋是伫远个所在，伫你的身躯边。即摆今仔日。过去的这个对决，伫今仔日伫我的隔壁，互相伫无条来打家己牛某，偏偏国民党甲民进党拢相共款。连我这个也毋是国民党，也毋是民进党的人，因为我有朋友伫国民党的内面，就甲你说，讲啊，你无输是国民党人。后来我有一个朋友伫民进党的内面，伊就讲啊，迄个民进党的人。这款小的风气，煞毋嘛敢伫社会内听，我就要伫教会内面，踮教会、踮党会，这个中会还是总会各机构内面，毋是互相咧相拼，起倒是咧互相加入激动，看要相拼，拼你买我倒还是你倒啊我倒。我今仔日实在是讲到这，我实在心足疼。今仔日我也有听着讲，咱的教会牧师嘛去咧插这个中会，这叫做加入激动的代志，我人甲你讲一声，真感谢上帝。今仔日有偌济人是加入激动讲，今年的这是议长我，啊明年才互你。我听着安尼，我实在心足感动。今仔日个教会变啥款的教会？是啊，做一种教会，毋是。有一个无同伊捌甲讲，你牧师，恁教会袂输国民党甲民进党的三拼呢？我哪敢去恁个教会礼拜？所以最后，伫仁爱中第三天内面，互相来起造耶稣教会。记载伫幼所书4章16节前半。幼所书4章16节的前半讲，伫基督的身躯全体的霸占，三结合联络，互相相接应。什么叫做耶稣基督的身躯全体的霸占？
啥叫做霸占？咱来看《哥林多前书》12章12节，《哥林多前书》12章12节讲身躯是一个，但是一个身躯有做一个体。这做一个体，有的食做手，有的食做骹，有的食做耳仔，有的食做目睭，有的身躯的霸占，每一个体联络三角的，成做一个完全体，成做耶稣基督的身躯。这就是今仔日个圣经在教示咱的，意思是每一个教会信徒成做国集体，互相相连结，成做一个有听的团体来起造耶稣基督的身躯，安尼才叫做耶稣基督教会啦。用简单的话来讲，就是伫教会中间，咱看要安怎用三听，互相三帮赞，互相三体贴，这生活才叫做耶稣基督的教会。咱来看《以弗所书5章23》，我常常在甲人证文的时，拢用即句话。《以弗所书5章23》以下咧教示讲，服务生活的譬如，就亲像耶稣基督在听教会，为着教会来放杀性命的听，迄款的精神，才叫做耶稣基督教会的生活，才叫做耶稣基督内面的基督徒的好品质。但是实际上，咱所看见今日的教会，有偌侪信徒甲这个教示正相反，常常为着保持家己的面子甲权利，互会友甲会友的中间失去和睦的代志不时在发生。对啦，难免喙唇甲喙齿较好嘛，常常会是相卡。伫人甲人的中间，教会信徒甲信徒嘛有时会起误会，会去纠纷。嘛会引起意见的冲突，伫咧顺便怎样？咱敢若只有学习主耶稣基督，你若有啥款的互相发合，就爱三写咧。只有即种药，才会当互教会兄弟姊妹三听两听。咱伫教会内面常常咧念，迄个哥林多前书13章，咧教示咱讲，我若无仁爱，我就袂算做啥物。仁爱是熬宽容、熬慈悲，仁爱无怨妒，仁爱无夸口，无偏颇，无惊见笑的事，无求家己的利益，无快快受气，无记得人的歹，无欢喜不义，是甲真理相较欢喜。凡事忍受，凡事相信，凡事勿忘，凡事吞忍，仁爱永远袂无。甚至有的主日学生会晓背咧。徛到讲台对头到尾啊，连一句都无错误，安尼一样背即句这落都互相三听。保罗先生的教示，到底咱有咧信啊？咱就要有信耶稣基督做咱的头，咱的主，这个才是真正用三听的生活。你就会照主的教示去实行伫你的生活的中间，真正做耶稣基督做你的头的时，你就袂。讲的时阵讲，你着会听我的，这讲着听耶稣基督的，就是信徒甲信徒中间互相三霸占、三结连，互相三听、三接应、三帮赞，安尼才叫做耶稣基督的教会啦。毋通只有听到一句话就受气。我毋茫信徒伫教会中间咧讲话也着小心，特别做中心的，搁较着小心。有一间教会长老，竟然对教会开小会、中心会倒转来，也无咧看囡仔有伫咧无伫，开一盒水就骂伊个教会无算歹。有一个礼拜日，伊个两个已经大学生的囝，礼拜早起透早就穿运动衫咧出去，因老爸甲问讲今仔是礼拜日的礼拜日，两个囝同声甲应。因讲你咧讲咱个牧师遐礼拜，你去礼拜做啥物？无使讲，我要来拍球。所以兄弟，千万讲话要小心，因为常常为着一句话来引起你袂受伤的不良绝对。咱来看雅各书1章19节，也有教示一句话。雅各1章19节讲兄弟啊，恁拢知影这个道理。恁听话就紧紧听，讲话也就慢慢啊讲，后来才慢慢啊来受气啦。
意思是讲，你着听好详细，特别发言，你着要小心，你才会受气。你着知影讲对方实在是恶意。啊，有时每影啦，咱听着别人一句话，甲听一句乱种处理，啊，伊在讲我啥物啦？啊，才来教会来起冤家，才来发脾气，后来才袂受伤。后来知影讲毋对啦，还我咧顾袂住，毋愿甲对方和解，安尼伫教会基督徒是无应该的代志。万一有听到啥物毋好听的话，应该着宽容的心来三舍的对方，安尼才叫做互相三听的教会啦。讲了伤久，我来讲这个实例就来结束。因为我是屏东教会出身，所以较早我还未去日本的时，我先转去屏东教会去找遐个牧师，迄个牧师叫赵牧师，已经转去上帝遐啦。伊甲讲一个故事，有一个叫做暑假，差不多拄到7月8月所的时，当日伊就带30外个青少年，甲因的老师，我家长安尼合咧50几个。50个到山顶舞台去办下跪联谊会，想煞甲这就是山顶的这个迄落做细囝教育的工作。好，这舞台舞台为山顶毋必去。我少年的时20几岁，我捌伫住伫迄个卫生局，捌行路12点外钟，才会当到个所在。即马毋是啊，即马开大路啊，开车去差不多3点钟就到。这个灵修会讲要去遐开5日久啦，所以因就讲5日久，准备50几个人要接5日久的粮食上山。伫遐教因遐迄落做山地舞台乡的乡长，也是遐个教会长老，也是基督徒，真是心欢喜，规阵拢是信主的。大家呢也参加伫迄个灵修会中间，大家欢喜个，煞无拍死。第1日平安，第2日安尼过，第3日煞，第4日当明仔载了后就要落山，第4日才拄着大台风，风太是来咧吼，哇！应该继续就爱落山，煞听伊讲伊是土石流啦，路桥流去啦，袂当过啦，到平地大早往来啦，后来听起来讲修理路讲就爱最早就爱3日久。糟糕，50人的食物煞无够，要怎么办？舞台教会这兄弟姊妹也真欢喜，提供伊的物件来，对因兜换食物来。舞台的这山地，因咧食的是啥物？你知影无？山芋，写甲入仔，一个铁来就甲壁柜内面落汤，水影这啊，竟然是。咱伫咧边地，咱饲的囝吼变少爷小姐，敢若看到迄个鸟就惊死，伊哪会敢食啦？这乡长哪真是心赶紧，因为因捌拄着这落做土石流所以有介绍迄落做美元，迄落做人为美国寄来的罐头啦，因伫香港所有拄比。因这山地拢，厝拢砍了安尼真凉的所在，因为3000几个所在，内面安尼有放甲真好势，换几落堆的这落罐头，感谢主，安尼吼50个，特别这囡仔当咧大汉，安尼袂叫枵着啦，哇！罐头甲这摕看卖咧，无煞怎么办？你看诶，过去安尼。过去偌久，过去半年尔，讲过去半年，一个起来看卖，也无碰讲啦，甲开看卖，都也无透酸咧。牧师讲，遐一只狗啊，迄只狗甲倒食看诶。迄个罐头，牛肉罐。怎倒食？狗欢喜啊！食，就甲观察到7点半钟，都无安怎咧？好啦，甲开了，好，迄暝食这个上帝好道，
遐个囡仔讲，毋捌前迄落做内底零售会，伫山顶零售会，也毋捌食好食。大家去过，今仔日，毋知啥物人闹出来讲，你食看煞少死起来。我天啊，狗仔死去啦！有人讲的时候，我腹肚疼啦，有人去落屎啦，有人发烧啦，有人倒咧困啦。好，赶紧去通知这落乡公所，这落做卫生所的主任，赶紧来卫生所主任一路明仔请公公，走我来，去甲问迄落做饲狗仔的迄主任，讲狗仔来，想要来破腹，来化验看到啥物毒，啥物毒菌来中毒。迄狗仔主任讲。都唔知影啦，早起伊只骷髅啊吼，唔知影他他妈生啥话，透到他妈调，伫迄落路中在算吼，煞叫隔壁狗仔的沙车车搞死了。我已经带着后壁了，孙杨说，只有听到狗仔死去。也毋知啥原因，伊也吐也闹屎，也有人发烧，只有敢听到一句话啦。人甲人中间发生误会嘛是安尼来的，敢毋是？咱毋通只有听到同辈因仔话就来误会对方的话语来咧互相杀对立，这毋是基督教应该有的态度。人甲人中间，咱着爱听清楚。因咱若听着讲啥物歹听的话，去问看卖，你到底什么的意思？但互相来切。伫马太5章23节到24节，有讲记载一句遮要紧的话。马太5章23节到24节，主耶稣讲：你若来到上帝面前，若得要献礼物的祭坛，伫遐来想起甲你的兄弟有啥物协议，你就放下你的礼物伫单前。大先去甲你的兄弟好好才来献你的礼物。你若来到上帝面前，你毋通随时要敬拜上帝，你就先去想去看卖，你兄弟姊妹甲你有好势无？伫咱教会生活的中间，你若甲兄弟姊妹关系无好势，就袂通甲上帝保持好好的关系，因为教会是上帝的家。上帝若要用阮兄弟姊妹。伫遐来咧对立啦，兄弟姊妹伫教会内咧反目，也是冲突的关系。你若安尼，上帝袂甲你好好。咱得个来用三听来相处，来结合做一伙，因为才叫做耶稣基督教会，是不是？我会记得较早我伫台湾咧牧会时，有一个中主是我叫做讲听互咱自就做一伙。听，互咱自己做一伙，上帝听，互咱大家成做一体，听，互咱自己做一伙，咱毋知影伫伫哪里。听，互咱自己做一伙，听，互咱自己做一伙。上帝听，互咱大家生做一个，听，互咱自己做一伙。只有上帝听，才会当互咱做一伙。这才叫做耶稣基督的听，这也叫做耶稣基督的身躯，也才叫做耶稣基督的教会。第20个讲，咱大家开嘴大声言，互主的听对咱开始，大家手牵手，互全世界拢知，听，互咱自己做一伙。听，咱大家开嘴大声言。互主的听对咱开始，大家手牵手，互全世界拢知，听互咱自己做一伙。感谢主，咱今日有人咧唱，特别圣歌对咱大家要记得。我咱伫今仔日，咱想起主耶稣基督教会信徒，拢会遵守主耶稣基督教会的生活，互主耶稣基督做咱的头，咱拢听主耶稣基督的教示。互咱的一个教会永远伫咱中华做美好的见证，互全世界拢知影，主耶稣基督教会就是应听咧起做的教会。
请三阿来祈祷。我主，我感谢你，互劳碌国还佫有几啊读过会，阮会通伫阮的兄弟姊妹中间来宣扬主耶稣基督，你是阮的头。愿主令阮以后教会永远是你耶稣基督，你做阮的头的教会。阮对牧师、团队，包括长老、执事，包括政会友，拢用三个做一伙来发展。对阮时代50个、100个，到今仔日300个，变400个、500个教会。愿主令阮的教会，大家互正人、外口的人看到，哎，永福教会实在是用三个教会，阮要爱来参加。愿主令阮有一个人听信，愿主令阮知影你教会，愿主令甲阮相中，你的信心带领阮。互阮对牧师、团队、中州、会友，拢用正水摕手挽手，走到两摆前天公路，靠耶稣做咩来求？阿门。